做好读书笔记的方法。做好读书笔记是提高学习效果的重要方法之一。下面是一些简单而有效的方法，帮助你制作高质量的读书笔记。首先，要有一个清晰的目标。在阅读之前，明确你的目的是什么。是为了理解某个情节，还是为了掌握某个概念？这样可以帮助你更有针对性的阅读和记录。其次，采用主题式笔记法，将每本书或每个章节的主题写在笔记的顶部，然后在下面列出相关的细节和观点。这样可以帮助你整理思路，更好地理解和记忆内容。第三，使用简洁的语言，避免过多的废话和冗长的句子，用简洁明了的语言记录关键点和重要细节，这样可以提高笔记的可读性和易用性。第四，采用图表和图像。有时候用图表和图像来表示信息比用文字更直观和易懂。尝试使用思维导图、流程图或图表来整理和呈现复杂的概念和关系。最后，定期复习和整理笔记。复习是巩固记忆的关键。定期回顾和整理笔记可以帮助你更好地理解和记忆所学内容。通过遵循以上方法，你可以制作出高效和有用的读书笔记。记住，读书笔记是你学习的助手，要善用它们来提高学习效果。